胡翠翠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在这感恩的双亲节，想谢谢父母亲几十年的教导、包容、疼爱和关怀。养儿方知育儿难，我做了母亲才明白你们对我的点点滴滴的爱。在这特别的日子里，我要告诉你们，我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900个祝福，爱爸妈99。